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7月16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42篇，阿摩司书第9章第1节到第4节，使徒行传23章12节到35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审判。Judge 在中文有许多不同的意思。美国大联盟棒球在 New York Yankees 有一位强打者，他的名字就叫做 Judge。一般我们翻译为法官，但是这个英文字的使用其实是非常的广泛。例如说，在一般比赛的评审们，我们也称为 Judge。同时，这个字也翻译成为审判、判断，甚至我们在圣经里面旧约有一卷书卷就被称为 Judges， 我们翻译成为士师记。从这个名字我们就知道说，士师的职务，他们是受上帝的呼召，成为以色列人的判断者与领导者。阿摩司书第9章第1节到第4节这样记载主的审判。我看见主站在祭坛的旁边，他说：“我要锤击圣殿的栋梁，使整个屋倒塌下来，打碎每个人的头。我要用刀剑杀死其他的人，一个也不能免。”一个也逃不掉，哪怕他们挖了地洞钻进去阴间，我要把他们抓出来；哪怕他们爬上天，我要把他们拉下来；哪怕他们逃到加密山山顶，我要去搜索，把他们找出来；哪怕他们藏到海底，我要叫海怪吞吃他们；哪怕他们已经被掳了，我也要叫敌人处死他们。我已经要决定要消灭他们，不帮助他们。上帝看到以色列人背离，就审判他们。这是先知阿摩司对背离的以色列人所说的预言。我们谈到了初代教会当中的犹太人，他们非常不喜欢保罗，因此到处跟随他去制造暴动，去迫害保罗及门徒们，甚至又跟随他回到耶路撒冷，然后诬告他、陷害他，预备将保罗交给罗马人去审判。犹太人这样说，虽然是想要保罗接受审判，但事实上他们未审判了保罗，认为他有罪，并且认定他应当被判定为死罪，所以他们就说，若不先杀死保罗，就不吃不喝。这样的未审先判的判决，不但是把自己当成判官，更是把自己当成上帝了。使徒行传23章12节到35节，圣经的记载他们杀害保罗的阴谋。第二天早上，犹太人一起计谋，发誓要非杀死保罗，不吃不喝。同谋的有40多人，他们见祭司长和长老们，我们已经发了重誓，不杀保罗，不吃东西。现在你们和议会要请求罗马指挥官把保罗带到这里来，假装要更详细的审查他的罪。我们会布置好，在他到达以前杀掉他。保罗的外甥听见了这个阴谋，就进营房去告诉保罗。于是保罗请来一个军官，对他说：“请带这个年轻人去见指挥官。”
他有事要向他报告。那军官就带这年轻人去见指挥官，求换保罗请我过去，要求我带这个青年来见你，他有事向你报告。指挥官就拉着他的手到一边去，问他说：“你有什么事报告？”他就回答：“犹太人已经商量好了，要请求你明天把保罗带到议会去，假装要详细的审查他的罪，请不要答应他们，因为他们有40多人埋伏等着他，他们都发过誓，非杀掉保罗不吃不喝。现在他们都准备好了，只等你决定。”指挥官吩咐他说：“不要让人家知道你已经把这事报告我了。”然后打发他走。于是指挥官招来2个军官，吩咐说：“预备好步兵200，骑兵70，长枪手200。今天晚上9点出发凯撒利亚去。同时要为保罗预备坐骑，护送他到菲利斯总督那里去。”指挥官又写好公文，内容如下：克劳地吕西亚上总督菲利斯大人的尊前，敬请请安。犹太人抓住了这个人，正要杀害他。我发现他是罗马公民，就带军队前往抢救。我想查明他们控告他的理由，因此把他带到他们的议会去。我发现他并没有什么该死或该囚禁的罪行，他们对他的控告无非牵涉他们的法律上的问题。后来有人向我报告犹太人图谋杀害他，我立刻决定把他解到那里去，同时吩咐各原告到你面前控诉。兵士们执行命令，把保罗带去，连夜卸往安提帕底。第2天步兵回营，让骑兵护送保罗。他们到了凯撒利亚，把公文呈给了总督，又把保罗交给他。总督阅读公文并审问保罗是哪一省人，发现他是基利加籍的，就说：“等你的原告到达，我就处理的案件。”于是他命令把保罗拘禁在西律的公署里。这样，这些自以为是的判官的人将会被逐出上帝的国，因为如同起初上帝所创造的亚当和夏娃一样，他们追求与上帝一样的判断权柄与智慧，就得罪了上帝，被逐出了伊甸园。诗篇142篇。求助的祷告。我恳求上主的帮助，高声的呼求他，我向他吐露一切的苦情，我向他陈情一切的患难。我快要绝望的时候，他知道我该做的事。在我行走的路上，我的仇敌张开罗网要陷害我。我左右观看，找不到朋友来救助，我找不到逃脱的路。没有人关怀我，上主啊，我向你求助。上主啊，你是我的避难所，你是我今生所需要的一切。求你垂听我求助的呼声，因为我沦落在绝望的境地，让我能够颂赞你的名，一人将环绕着我，因为你恩待我。谢谢上帝呼召我们成为门徒，求主帮助我们能够谦卑的跟随，不叫我们骄傲，如同犹太人一样，自以为是判官，
而得罪了上帝，并且使人受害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